楚吟，唐·李商隐。山上离宫宫上楼，楼前宫畔暮江流。楚天长短黄昏雨，宋玉无愁亦自愁。这首诗的意思是说，崔嵬的山峰上耸立着离宫的宫楼，宫楼前的江畔，但见暮江东去，沧海横流。苍苍茫茫的楚国天空，黄昏总是风雨弥漫，宋玉即使无愁也不能不发愁。